一个人安装大吊柜，先把组装好的吊柜放在抽屉上借一下力，再搬起来放在桌面上就轻松很多。吊柜安装要想省力，还是少不了这款支撑工具。支撑器预调到需要高度，放在吊柜旁边，使出9牛2虎之力托起柜体，一鼓作气，头手并用，迅速放入支撑器。这时候只需要按压支撑器手柄，轻轻松松就可以把吊柜抬升到需要高度。水平仪横平竖直的矫正好，膨胀管固定，吊柜就安装完成了。这款支撑器承重能力强，托起柜体时稳定性好。按压式手柄设计，抬起柜体轻松，向上推动多偏1秒就能收回，是一款不错的安装辅助工具。